为了省开销，家庭主妇会省电省水费，但没留意日常生活中有耗电家电的话，4个小朋友可是会离你而去哦。电冰箱占家庭用电 10.5%， 想省电，睁大眼睛看清楚，选节能标章或能源效率1级的产品最优。但冰箱大小要怎么选？只要用80公升乘以家庭人口数，就可以轻松换算合适的冰箱公升数咯。例如家里有4人，就用80乘以4，这样320公升的冰箱就是最合适的大小。想再减少电费，也别忘了买完冰箱后要记得调整冰箱温度，维持在2/3刻度的地方，且在开冰箱前先想好要什么再开，才能减少压缩机运转。冰箱与墙壁最好隔10公分的距离，压缩机才不会过热而导致耗能。冰箱使用12年后，耗损电能会越来越高。如果冰箱开始频繁出现压缩机运转声，就可以考虑换一台咯。